提供正宗港式和台式料理的兰桂坊 Park Avenue 在 Acadia 正式开幕了。12月12号当天，特别邀请到政商名流明星一起参与盛大的开幕式。Acadia华裔市议员鄂志超特别到场致赠了贺状，也对兰桂坊的菜色赞不绝口。哦，太好了！那个汤是要什么汤？那个汤好棒啊！哎，什么汤？咖喱山药。哦，咖喱山药，那个汤真棒啊，对不对？还有一个红枣红，它有两个不同的这个。 这个真的是很好，它有很多，你如果不太了解的话，它这边是港式台式的菜，所以大家有机会了都可以来品尝一下。我觉得它做的，我觉得它很用心，这一点是很重要。因为你开餐馆，如果是说在买菜，从买菜开始就非常用心的，我相信你吃的东西一定会很不错。 今天很高兴来到这边，祝贺Andy的兰桂坊开张。朋友已经来吃过，说他的菜非常好吃，所以希望大家就雨心知都能来这边。他地点也很好，然后 parking 也很方便，所以希望大家来参观，然后来品尝。好，谢谢。我在这里郑重的推荐兰桂坊，因为在洛杉矶呢，很少人看到装潢这么优美、菜色这么齐全的餐馆。佳节将至，希望大家一起来品尝。 那我们开这个兰桂坊餐馆呢，最主要是，希望能给Acadia 社区还有我们华人社区带一些新鲜的感觉。那我们的在装潢设计和菜色上也下了不少功夫。那特别是那个广东菜里面呢，我们现在有很多广东客人呢，也都很喜欢吃台菜，也有些台菜的那个菜系在里面。所以我们在这方面呢也下了一点功夫，有台菜。 还有广东菜，那海鲜呢？还是我们主打的。那最主要呢，我们餐馆呢是选用的材料呢是挑选过的比较好的材料。那味精我们是绝对没有放味精。那对很多要求品质，就是说不能够接受味精的客人来说呢。 这也是一个大家一个福音。开幕式上，兰桂坊负责人 Andy Lee 特别推荐老饕可以到兰桂坊来试试他们物美价廉的菜色，保证会让大家满意。他们的地址是位于855 South Bowen Avenue， 联络电话626-445-3700。天下卫视在洛杉矶采访报道。